谁说旧金山不安全？谁说旧金山完蛋了？胡说八道。妈的，不安全吗？是。能抢六爷，闻着味儿香。吃饱也不饿。哟 ，That gives up good， 这个 house gives up。这里是完蛋了吗？那厕所要是。Smells sweet. Hey, I'll get some pancake. 对，这里他妈的不安全吗？嗯，可不，蓝巴的。这里是完蛋了吗？谁说旧金山不安全？谁说旧金山完蛋了？胡说八道！